我想这样，那个还蛮高兴今天能够来，因为其实我大部分的写的行程都大部分都取消啊。那请问哦，在现场，请问各位，因为我有点就是我你们因为你要录影对，我这位置 OK 吗？画面跟人都 OK， 因为我这样就会回头看下去。那我还是想了解一下，因为等会我不晓得要跟这样声音 OK 吗？因为这有那个有冷气的声音，我自己听不太到我自己讲话。那个，请问各位是研究生的，请举手。OK， 谢谢。那应该讲说，那不是研究生的，请举手。好，谢谢。那请问，那不是研究生，请问是大五的，请举手。大四、三、二、一。OK， 好，谢谢。所以这样子，那也不错，因为我是说实在说，我本来因为最早的时候说是他跟教育部的合在一起的一个课程，所以我原来想的是说，可能现场会有很多中小学老师。那请问现在现场还有是老师是小学老中小学老师吗？好，目前没有，所以我就只好像因为通常演讲是这样的，就是你们可能不要以为讲的人自己真的很清楚自己在做什么，就人生其实都差不多，就是我每天碰到的焦虑跟你们碰到的可能也没有差那么远，就是我们还是有一大堆这个旁边的周遭人的情绪问题啊，这个世界看得更清楚之后，那都已经看出来了，可是还是做不到的这种。一些遗憾啊，焦虑啊。那今天其实是我父亲的忌日，我早上还是陪我妈妈到山上去，就是我们自己做的樱花礼乐。那这个忌日也很有趣，那个汉伟今天是汉伟的生日，这样。那我记得去年我爸要走的那一天，其实我们是决定他要走的，所以其实准备好了。那我记得汉伟有传一个简讯给我说，他说今天是3月25号是美术节，那将来我势必会记得这一天啊。那所以其实那个赖老师约这一天的时候，我其实也有点想说，那我还蛮希望这天能够留在台湾的，因为这老爸还是很重要。就在当时的状况里面，我这时候本来应该在京都，那接下来马上我们就要到波尔多，波尔多是这几天吗？我本来这时候就得走，4月9号开幕，那反正就去不成了，因为波尔多当时也很焦虑，焦虑的原因是我们的张文瑞，我们的国际其实是淡江的我们的学姐，那我们过去这几年的国际活动里面，她扮演非常重要的角色，所以她到田庄来工作，可是很多时间是在国外这样。那个时候我们的模型在捷克，我们的模型存在 Ostrava， 就是台湾的软实力在欧洲其实选择非常重要的据点。那可是捷克就提前就封掉，所以我们的模型也出不来，所以巴黎这个波尔多也不用去。那接下来就是威尼斯，把它延到8月底。我们也不知道会不会有，如果有的话，题目好像也得改。这两天那个蔡明亮导演，他本来就想要帮我们拍，就是当时我是简单的约他说，那我们这次是进威尼斯军火库嘛，那能不能请他拍一下？对方邀我们，他们邀的是第一维管束，那我就请他去走一走。所以他后来告诉我，他想要拍的是事情的初始，也就是说，他觉得是拍出台湾为什么会让人愿意在这边快乐的生活下去的那个动力。那我觉得蛮好的，所以我其实现在心情其实还蛮比较放松的，是想想看哦，如果我们都顺利的平安度过这一段时间。那当我们在聚会的时候，今年的威尼斯双年展的这个主题是 How will we live together? How will we live together? 所以我们的未来要如何的大家都在一起。
所以我们势必得面临这个问题。然后我觉得，如果蔡老师在他本来就直指这个事情的本质的时候，应该比较容易很顺理成章会回答这个问题。那接下来的英国的展览，现在到目前为止好像没有下文，对吧？就当作不知道，因为我们本来要去 V&A Museum， 就是那个 Victoria and Albert Museum， 那是非常非常重要的 museum， 他今年有邀台湾的里面的十二个模型去展览。所以我刚讲的这些事情是，我刚刚为什么会想到这个事情，我是觉得，如果你们愿意理解的话，我们以前把建筑或者是设计当作，很多事情当作是经验的累积堆叠，或者是分类，或者是甚至有功能。这个当人生走过一段时间以后，这个事情，比方说如果我们办公室明天就有人确诊啊，那今天早上在谈的时候，人家焦虑就不用再谈下去了，对啊。就是其实世界上有很多更本质而重要的事情，所以我们每一个存在的这个当下本身，我一直都觉得，我们之所以刚刚赖老师讲到说，我们好像从这个土地得到蛮多的力量，仔细想一想，我好像很早以前就是在这个状态里面，我觉得每一天在当下都是很重要的。所以这个小刚才讲到的这个官埔的这个小学，可能大家会觉得第一个最觉得最不能适应的是，我们不是都在宜兰工作吗？为什么会跑出一个新竹啊？然后，所以等会我也有点，我不晓得各位有没有兴趣，所以应该这样讲，我还是有准备了一些资讯，那我还是把这些可以放的东西尽量放一下，让大家有一个背景的样子。请问那个有去过官埔国小的请举手。还有一位，你为什么会去过？哦，我知道，我看出来你是谁的。对不起，因为这样，现在大家都，所以你要想一下我的新的心情，我就看到一堆人的一半这样，我也不知道你的反应是什么，这样。所以今天如果有点讲话有点喃喃自语，真的抱歉，因为我有点不知道你的反应。那官埔这真的是一个因缘机会。那我们在宜兰这么久以来，反而没有做过任何的小的小学。不过我刚刚前面在讲，我就是把它把空间拿来分类本身就不必然。那以前做过一个比较勉强说上在校园里面的，就是中山国小的一个体育馆，那它其实也是重要都市空间的一部分。好吧，我在前面先这样子，就是让我在适应这个麦克风，好像感觉不能靠很近，可是好像我又听不太到我自己在讲话的声音，有点怪怪的。问各位，我觉得重要是一个邀请啊，就是说我还是觉得，老实讲是这个小学我并没有对他做过任何的演讲，然后这个小学还在盖的当中，有一部分的不。是在使用中的，这个使用中的部分其实还蛮奇怪的，是它现在大家在画面上看到的已经在用的那部分，其实是未来的幼稚园托儿所跟部分老师的，他的应该是他们的医务所跟厨房，然后他现在都在过程里面，因为他施工的优先顺序暂时当做老师的办公室、储藏室等等啊，所以不过在空间本来就是这样嘛，就是它跟环境的多样性，或者人跟人之间的调整的弹性，可能本来就优于我们自以为是的很自私的设定啊，本来就是这样子。所以各位看到的这个小学并不是在一个正常使用的状态，包括目前的班级里面的人数都不对，就是因为他们现在是把小一小二的学生挤在幼稚园的空间里面。所以那个 size 是不对的，然后小学生也因为知道新竹是一个非常特别的地方，它新竹的人口还在成长，就是它的平均年龄是35岁，就是是非常非常特别的一个地方。那所以小学生目前每一班还超过原来期望标准的，还多了2个人，
那更何况是把小学生塞在幼稚园的班级。那又如果大家知道这个小学的设计有一些大概的事情，比方说像幼稚园的阶段，大家可能在木地板上，大家比较像是一个家庭，有妈妈在照顾，有孩子会跟着你的行为啊，这有些非常基本的事情。然后比方说小一小二的时候的那个泡泡比较小，人跟人中间的互动，比方说他的厕所比较可能是像家庭似的，然后大家这样，就是他的关系到三四年，你比方说他们对颜色的期望值也不一样，那空间距离感不一样，到五六年其实开始有这个有 express， 就是有表达自我成就或者是单独 presentation 的能力，然后他也三四年级他开始可以跟社区有充分的互动，比方说他可以跟附近邻居互动，可以跟气候跟水文互动，到五六年级他已经开始可以有作品，可以有个人性的表达。那这些一大堆的这个应该是查书，现在大家上网一下就可以知道大部分的基础。所以我还是比较想是就是先跟大家分享一下说那事实上现在看到的这个空间所带给大家的，就或者是包括对我自己的启发，对我自己的教育。因为我觉得今天因为还是以建筑的人为主，虽然这个也许播出去会有很多老师们在看，因为可是我觉得人跟人的互动，我自己还是很在意的是那个各位的表情、啊、那所以镜头后面那个我看不到的表情，我就真的是没办法，真的很抱歉那个。所以我仔细想了一下，就是因为有的时候我们的演讲可以对着，就是我在跟，应该讲，如果我纯粹跟社区跟教育界的朋友在沟通的时候，用的比重，就是谈事情的比重，因为他们很专业，所以我们会谈。其实我们也学了非常多重要的事情，比方说跟社会心理学有关的事情。可是我觉得我如果讲这个跟你们讲这个事情哦，我不晓得是什么，就对人家可能有没有可能会觉得有点是有点是不知道怎么讲，就是好像在上 lecture 的课，所以我好像还是回到建筑的这边反应。那刚好也请，就是如果是其他领域的在镜头会看透过镜头看到的老师，你们也稍微感觉一下，说建筑的同学会问一些什么问题的话，因为今天变得是很纯的是建筑的同学，可是我很需要你们问问题哦。就是我先讲完之后，我非常需要你们问问题，因为我才知道我应该谈什么事情。就是理论上来讲，虽然我们今天是集中在一个专案里面讲，可是我因为看那个题目叫做关埔国小和铁中央，所以我另外后面还是请汉伟补充了一下，应该讲说我们国际大演讲里面最后的一段谈铁中央的事情。那这个铁中央事情里面有一个比较新的，我不晓得算不算是新的，就是其实也做到一半的，就是那个海边的沙丘，就是加留沙埔啊，不是，对不起，加留沙埔里面的这个壮丽沙丘，那它广义的也是一个教学空间，然后呢，它也你也可以说它是美术馆，那你也可以说它本来的官方名称是游客中心的，那事实上现在还在进度中，又有另外一个新的方案把它做得比较宽广一点，所以我想说这个部分可以。这样带一下，让大家知道说，其实谈的事情是没有那么大的差异，很核心的关心是没改变的。然后让大家稍微看一下这个事情。那我把这个我还是顺着把它讲完之后，请你们注意哦，因为理论上它是一个两个钟头的课程嘛，是你们一定要多问题了哦，要不然我就不知道讲什么。好，那。关埔国小其实最蛮特别的是，一开始这个陈校长来找我的时候，其实我刚开始是一个误会啊，我以为是新竹市长很希望能够对新竹城区做一个都市的理解。那他中间有几个新的 program， 那可是我觉得这个应该讲说在非常前期的时代，当这一校长带着几位老师来跟我们在聊天的时候，我就发现说，他们对于这个
对于应该怎么讲，跟我以前理解的这个教学还有清楚的课纲的那个状态不完全一样啊，就是他们本身不断的在想要透过跟跨界的人去讨论跟探索，所以那时候我们丢了几张关键的，这时候我们在看的是植物的时间，然后它随着风随着环境它掉落的状况。那接下来我有五六个条目，其实都不是我们写的，这个是校长写的，他们期望对未来这个学校有几件重要的事情，第一个是跳脱框架。那后来这个部分，这确实是我也觉得很幸运啊。你看像这样子一个扶手栏杆啊，小孩子可以玩到这个样子，而且他们老就是老师们高兴到，我们现在在做的这一期，我们现在还在做，现在这是最初期的一个完成，就是第一期的一部分刚做完，两部分做完，然后现在开始做所谓第二期跟第三期的工程。那我们现在开始，因为他们玩到实在太开心了，所以现在开始把所有的扶手栏杆，就导引式的扶手栏杆，我们现在想要把下面做更光滑，因为他们可以这样滑来滑去。然后最近又好像不想他们从哪里弄来一笔经费，好像可以做这共融式邮局。那所以我们很快就取得一个共识，就是这个邮局不要把它放在集中式的区域变成一种游戏场，它应该变成是，如果有这笔经费，把它放在一些角落，是你几乎看不出来它是什么，可是是让孩子自己去发现它怎么玩，而且要完成，你本来好像以为是另外一个技能，这样听懂吗？就是跟我传统以为的业主会希望你清清楚楚的去做安全防护啊，或者是知道它的用途，刚好相反。那另外一件事情是很需要留白，你知道新竹，尤其在竹科附近的地方都非常多的高楼，然后这些我们可能一般人所羡慕的科技新贵的第二代，他出生的时候就有非常多的资源跟期许啊，跟说实在也可能是压力这样，所以留白这件事情我也觉得蛮惊讶，是这一群教育者。好像他们在讲话的时候很自然，一直出现的事情这样子，所以后来不只是像这样子的这个，我们后来希望，因为建筑体必须要有，可是让这个空间怎么能在这个周围房子盖完以后好像没有什么房子，所以后来就发现阴影的这件事情，就是看得到，就一般谈小学都。这个阳光，可是在我们的过程里面，这几位在主导的老师不断的反而在跟我们谈阴影，这样，他在谈灵的部分，然后在谈这个就是人的多样性，所以我们后来把能够尽量有很多地方就把它，就刚开始我们开始决定要把它漆成是黑色的时候，其实不完全是。就几乎非常少的部分是因为建筑审美的关系，反而是希望空间，不要有压力，不要有压迫感，比较像是在大树林里面的一些影子。那这个影子如果有小朋友的这个画图啊，其实这样强调的不是画的是什么，是它的抽象性，也就是它当它是用线条跟这个它在画的那个瞬间。他表达的事情不是像，因为现在你用泥塑雕塑是，应该讲说它是有重量体感的，那可是有一些事情是穿透的，那在这个讨论里面，这个部分开始变成越来越重要，所以包括不特定的空间，包括上下之间的沟通。那另外一个就是他会很讲究，因为应该是这一群团队之前在阳光国小的经验。就是很希望说关系不再是局限在以前的状态，比方说我们把很大的空间跟都市交换，有的都市走廊会跑进来，你们如果仔细也研究，将来有机会仔细看的话，
那甚至是有的都市的角落让出来的油就跑到校园的里面，可是它上下是交错的，上面的溜滑梯下来以后绕一圈又出来，就是它是有交错的关系。像这个带着另外的小朋友经过，他们这是蛮恐怖的，这个附近全部是高楼嘛，然后现在这个房子开始盖好的旁边一圈，目前就通通都是补习班呀，全部都是安亲班，我这快昏倒，因为我们的同老师，我每次去的时候，我都觉得我们的同事远在新竹，我老是觉得很对不起他们。新竹是一个非常丰富的城市，可是跟宜兰比起来，宜兰还是到晚上就安静很多，就是没有，这是一个很安静的地方。那新竹还是有一种说不出来的压力，因为你感觉到很多都市的声音。然后我以为这旁边一个新竹应该有很多很好吃的东西，如果有小店开始做，应该是先出现一些小店，结果全部都不是了。这附近所有新盖的房子的一二楼，全部都是安静班跟这个各种的双语教育的补习班啊。那我也不知道怎么办。那不过 anyway， 就是大家可以看到说，不同世代的人跟学校里面会有一些很特别的交流。那他们的老师也真的蛮特别的，就是。这是一个教电考的老师啊，那你也知道他们会出各种奇怪的题目。我记得我在伦敦的时候，他们也就我学校，我常常这样传一个来说，那我可不可以他我可不可以可不可以写一封信给小朋友？然后他说这200多个小朋友会写一封信给我这样子，就他们常会做这种奇怪的事情啊。所以我觉得是对我来讲是一个很，然后像这个他自然相遇。就是大多数的建筑是当你这个叫滴水啊，我们是讨论过的、哦，就是故意不把水收掉，让水是可以这样流下来。那通常都是说说而已，说完之后等到水开始下来的时候，通常的家长一抗议他就收回去了啊。可是这个学校到目前为止，他们真的是玩水玩得很高兴的，就是每次下雨他就跑出来玩，玩水。然后说刚开始家长说有蚊子，然后他们就认真去找。因为理论上有植物不见得会有蚊子，是附近都市的水沟的那个阴井没有清干净，所以才会有蚊子。所以他们真的就去清这个，所以目前的状况就很好了。那他们跟草讲话这件事情还真的啊，就是这样讲话。所以我记得开幕的那一两天，反正大家都会去看，然后就有人在问说：“哎，你们官埔的这个？”同学的身上穿的这个衣服啊，就黄色的很可爱，然后就问小朋友说那为什么是黄色的衣服？然后我们当时以为学校老师给的标准答案是就是像草地里面的花朵哈，可是我就听到另外有这个媒体在问小朋友说啊，你们这个黄色的衣服你们喜不喜欢？他说喜欢啊，他为什么喜欢？他说这样比较不会被踩到。所以我觉得这些孩子他在因为这样子的空间，他对尺度的想象的变化，或者是把他自己拟人化，就拟动物化，或者是昆虫，或者是生态，当他把自己在这个环境里面这样想象的时候，其实我觉得我真的觉得我们那一批大哥，我们其实放了蛮多人，为了这个小学，还有新竹另外一个龙文镇，我们在新竹设的一个办公室，原来是这样两层，我是校长帮我去找的一个，本来已经都市叫做什么，本来叫，就是区块征收，要一个新的都市计划，本来都要拆掉的房子，然后里面放了很多流浪动物，很多狗，然后就把它重新恢复，再重新装门窗。所以离这个非常非常近啊，所以感觉上这一批年轻人跟他们的相处就越来越密切。事实上，官埔他们虽然有宜兰，他们开建筑课，他们建筑课真的很认真。我刚开始以为他是讲给我听，让我搞得高兴，后来发现不是，他们建筑课还做很多功课，都非常奇怪的建筑课。我是蛮好奇的，说以后把那个建筑课累积起来，我想真的来了解到底是怎么回事。所以这个他们和自然相遇。就这个学校
当初去的时候就觉得它都是，它是一个坡地，我们就把它做成完全没有边的，就是它是这样，就是在教室都会打开，它小孩子这样穿过去、穿过来这样跑。所以刚开始说，因为他们在前一个学校，因为他们这些老师有一部分还有学生是移过来，他们在之前的，就是老师讲过的话好像也不太能说改就改，可是他们以前有规定说，就是走廊上不可以跑，可是在这边大家既然跑得这么高兴，而且跑起来也都好好的，所以他们后来就修正一个说法，就是我们学校没有走廊。我也蛮惊讶的，就是说我本来想说他应该修正说走廊可以跑，结果他们后来是修正说我们学校没有走廊这样，因为我觉得好像还不错这样，我来看看这样有没有到，我就再看一次啊，看他们这跑法，我自己也觉得蛮有趣的。这样为什么会跑了？就是下课就这样子了。那。我也蛮惊讶的是，老师们在讲说跳脱框架、空间留白、关系流动和自然相遇，然后最其实更在意的是身心的安顿。那所以我就在想说，那他们为什么会去讲这件事情？到底是在一个什么样的情绪下面？那这一批孩子变成是一个在历史上特别的一批，因为他们的后面还继续要盖这个很大的。校舍，所以他们一直在工地里面，他们的建筑课就一直在上建筑课，所以我就仔细在想说，那倒过来，如果今天我们在想，就是如果我们不因为我刚前面讲的那一大段比较是说实在是我们建筑人自我的反省跟学习，那可是倒过来，到底建筑可以贡献一些什么事情？那为什么会这样？哦，真的好黑哦！我一直觉得说，也许如果我们的建筑如果做能够在这个过程里面让未来在这一批长大的孩子也能够更相信自由啊，就是大家想一下，你们可能不要以为在竹科的孩子会比我们自由啊，就是因为清楚的效率跟清楚的，就是有目标这件事情常常不是各位想象的那么愉快。那人生到底要不要有目标这件事情本身是一个大的问号啊。所以如果我们的建筑可以给这一批孩子提供有机就是可以抵抗的这件事情。这个同样是我们在当年在做罗东文化工厂一个，因为它旁边就是东光谷的国中，是同样一个非常非常核心的心愿。所以如果是这样讲，那这个官埔国小旁边有一个有这么多垂直的高楼，大概都是四十层到五十层，所以这是看起来最像中国大陆的地方，就是那比就是台北看起来是亲切很多。然后教室的尺寸这件事情，可能大家都没有想过这件事。教室并不是一个大家所熟悉的尺寸，就是教室，因为我们那个年代是，我记得我的国中是63个人，就是8864，少一格是后门才可以关得起来嘛。那当然现在大概都是以35人做，35人存在的一个空间，它不完全是一个集会空间，它也不完全是一个。家庭，它是一个非常奇怪的尺寸，所以通常任何一个学校盖在一个都市的某一个角落的时候，它提供的那种尺寸感是一个非常奇怪，因为它还聚集，所以它会连续出现。就是它如果是在村落里面的集合空间，它旁边会有不同尺寸的变化。可是因为我们的班级是被系统化的，所以它会连续出现一些很中间尺寸的感觉，像这种。奇怪的尺寸，其实对于尤其是一二年级刚刚离开家庭的小孩，其实还是有一定的压力吧，心理上的压力。所以我们后来跟老师们讨论，就是把
每一个教室都不管在材料地上的材料颜色质感光线都把它切开呀，所以各位如果有一天你们去看现场，就这一组东西它碎碎的碎到那个尺寸感是比较像我们家里面的客厅餐厅跟房间的尺寸。那当然就是新竹的风是它是特色也是威胁，那尤其是它的强风啊，风是喜欢的。那大家如果有经验的话，一群人在教室里的时候，压力是你不开窗，坐在开窗边的人很冷，中间的人很热，然后窗子一打开，桌上的东西都会被吹走啊。那所以到底窗子怎么开？那只靠窗子可以吗？那还是应该在窗子的外面，然后是靠植物呢，还是靠地形啊？有非常多可以做的事情。那另外一个就是大马路旁边的车身，那车身这件事情，像这个这么大一块基地的时候，我们就仔细再想，说不定有机会，尽量外面是封起来，可是让家长可以看到，可是不能插手。那封怎么办呢？就是透过比较，所以后来我慢慢开始想说，所有的事情如果要去处理它，如果你只讲实的话，只是讲内容比较容易，通常难就难在适当的量，就是剂量上面的平衡。那这个事情我不知道怎么讲，要不然比方说发大财就是应该是完全没有问题的事情，可是你花什么代价去发大财，这就是一个剂量上面的平衡，这个才是我们真正，就是如果我们要认真面对一个题目，这才是真正要讨论。所以它跟在每一个时代里面，它付出的代价，它的相对的这个关系，反而是真正要讨论。所以如果对于这些事情的主导，包括视线，包括车身、风声，那到底用什么方式去阻挡，才不至于？就是你如果过度的阻挡，会使得它被过度的保护。比方说，我们到底在里面，到底要不要看到他在楼上的家，就是这一类非常复杂的事情。那更何况，其实，在任何的都市里面，一样有蜜蜂，一样有水生。那怎么去？有没有可能是多孔隙？那所以我刚刚讲的是，我们后来在靠路边的时候，就开始去做这个比较像通风的塔，就是让下面的是挡起来，然后让空气再通过上面，这声音就不会进来，可是一样，这空气可以流动。所以从这个平面上的阻挡，变成是在剖面上的关系。那这个其实不完全是空间上的说法，其实有包括心理上的说法。那另外一件事情是，就这个事情真的很怪啊！你真的到新竹的时候，我也不晓得宜兰有宜兰的问题。宜兰的田里面的农舍，一个比一个像是这个叫什么啊？封建农奴的庄园这样子，这样讲太偏激了，就是。那可是这些象征符号永远都出现。那在新竹，这种规律跟秩序跟精准度几乎是逃脱不掉，因为我们房子还在进行中，就你在爱乐电台就可以听到广告说什么竹科第一排什么官埔大喷发这样子，就是。然后后来议员就非常强大的施压，就是之前中间有一段是选举的时间，就非常多的想要进这个新的学校的家长会发现说，第一排其实进不去的，因为学区划到多大的时候，多少人在多少时间内登记，是还好有这个制度是排顺序的。那这个首长要能够抗得住这个压力，理论上来讲，还没有盖的房子，把容积 double triple， 不是做不到啊。可是你把这个能量，应该是在都市里面，在其他地方去好好处理，不应该是集中在。当然，因为这个学校有特别的魅力，是这个校长，他真的是非常大的魅力。那这样子的明星的效应，要如何可以分散而让不同就有具有不同条件的人可以很公平的，或者是至少
至少试图去均等的去做这些事情，其实是非常庞大的，非常庞大的政治压力。那也因为他们这种能够在理念层次能够沟通，就让我们更觉得说要一定要好好做这件事情。所以我们后来觉得，也许可以提供给大家的是对符号、对形状都尽量不要凝聚，尽量不要有答案这样子。所以刚刚就比较像刚才第一章的那张树叶啊、草啊什么，你根本就不要去理解它什么，你只要你如果能够享受它的颜色、尺寸、多样性，如果可以这样子的话，那所以刚刚不是讲说那个尺寸要碎化嘛？所以如果我们碎化碎到什么程度，会让大家会得到一个相对的公约数呢？我们仔细想想，如果可以把它碎成数的尺度，就是应该这样讲说，其实我们一般在这个中我们这种低海拔地区的阔叶林，我们大概看到的树啊，平常我们所体验的树，大概在直径大概五公尺，就是一个在层数大概一两层五公尺，大概是一个我们习惯而熟悉学的树的舒适的，然后它有灌木，然后有大的树，所以如果我刚刚讲说一个大的教室或者是群楼的尺寸是压力的话，那我们到底睡要睡到什么层的程度呀？所以当时就讨论，好吧，那我们就还是把它变成原则上睡到像树的尺的尺寸，所以各位如果看到我们画一些奇怪的图跟模型，都在抓那个未来的树的尺寸，所以其实观摩回到到目前为止是无法谈论，是有一个最重要的事情是这些空间其实是埋在树里面，可是树需要时间长，那我们等我看后面就知道这个事情，而且这个组合关系最好能够不要有清楚的 hierarchy， 也就是说不要因为机能分来分群，也就是不要有根据过去经验所形成的这个必然的人际关的关系，如果有可能的话，让它是变成是几乎是一个野生丛林的多样性。所以我们仔细想了一下，那如果那样能够跟这个巨大的楼高跟巨大的这些大的事情对抗，那我们这些小小的东西，如果就像这个太阳花吧，或者是说这个茉莉花，好这样讲，就是它是如果是小小的花，小小的，你乍看之下类似的尺寸，当它集合在一起，就会形成一个生态的稳定度。那这个稳定度，如果是跟我们这个地方的气候、跟风向、跟尺寸，尤其是新竹本来是一个起伏的地形，新竹是一个丘陵，这可能大家都快忘记了，因为我们大概记得的事情都是被切分。那这块基地者也曾经被切平，所以我们就想说，那如果可以把它集合成一个大的森林，那这个森林的水平性，可能有那么一点点机会跟这个你挥之不去的，时时刻刻在提醒你有钱是很重要这件事情嘛，在因为你看到的那些大楼，你实在是没办法不想这件事情，就是你如果今天再不下手，明天可能又是两倍的价钱的这种奇怪的心理因素啊。那我们到底有什么方式可以有机会扳回一城，或者是说，应该不是一个抵抗，不是对抗嘛，是一个至少不是投降这样子嘛？那有没有可能互相接纳这样子？所以那到底有什么方法？所以我们最早是很希望把那个冷水坑溪的纹路进来。你知道这个大楼中间，我们从都市计划上查了半天，这真的很挫折哎，因为我们看到一些很美妙的缝隙，可以看到远方的丹凤山，可是你从都市图上一阅读，你就知道这很快就会被填满。然后事实上他们盖都比我们快，就是我们还在盖过程，就是旁边的洞都全部被塞满，所以哪一些缝会留得下来，就变得非常非常非常珍贵的。所以这是我们第一次到这个地方去的时候看到这一块暂时被整理成棒球场的基地，这样。就我也不知道什么原因，我其实原来是，我们就是很不想要离开宜兰，
就是一辆实在是太爽了，就很舒服。那可是过去因为上次这个云门的经验，原本是因为一个特殊的机缘，被好像那时候就是啊云门嘛，那就做了。那做的这个整个过程里面，我对我自己来讲有一个蛮好的姐姐，或者是我们的执行长，那个小杜啊，就是我们的年轻人到了云门以后，离我就比较远了，因为我的偷懒使得年轻一代的这个自主性跟被期望值，我觉得是一个比较合理的尊重。所以云门的经验让我觉得好像有一定的距离，对于另外一个世代的整个成长，就可能是好事。所以我看到这个这么奇怪的跟宜兰有这么大差距的挑战，我就觉得好像就是如果田中央就是还是有点需要一点冲击跟这个新陈代谢，就是可不可以把我自己代谢掉啊？就是如果在这个状态下，那这个也许是一个可以试试看的机会。所以这个这么奇怪的一个场，这是非常奇怪的场景，对一个宜兰人来讲是非常奇怪。那可是也因为这样会有点激发战斗的意志。然后更何况在当时，因为那个当时是新竹市长是刚选完没多久，是一个新的年轻市长，所以我们也很好奇啊，就是是不是我们到了这个时代，这个时间点，就我们刚刚讲的，就是我们习以为常的一种尺寸。我就在回想说，这么多年来，宜兰，我们也讲，也有几次讲，就是我们每一个小学在修建的过程，其实真的比较好的例子是当年那个五塔国的国小，很多很多年前，它盖的过程里面并没有把尺度变化。可是我不晓得，曾几何时，我们每一个新建的，因为不管是防灾避难的系数的要求，或者是大跨距的要求，或者是高度节能的要求等等，都会使得我们的空间越来越大。就是我们那个亲切的感觉，其实一直在慢慢在流失。不过，如果各位记得，凡是新盖一个房子，盖在你原来旧的那个用手绘图的年代画的那个校舍的旁边，就会有这个感觉。那这个事情真的很需要吗？是不是必然？新竹的风。那所以这张图我故意放出来是，其实我们等会会看到。概念图就是都是树的另外一张重要的图。那这里面就是如果你这样去理解它的时候，我们是把这些检讨的图都放进来。那当然任何一个建筑它都会有一大堆奇奇怪怪的该注意的事情，就让大家看一下说它之间的关系。我们都有看到，我们刚刚看到小朋友是在这里跑嘛，那这个都市空间是让出来是有穿插，是交错缝隙。那这个就是所谓的幼稚园的区块，还有共享的木头平台，这老师，这个是幼稚园图也出的。未来这条穿越跟这个绿廊的衔接，有体育馆啊，地下室，这是中年级高年级，大家可能看得出来这个关系。中高年级的这边的特殊教室跟社区的关系这样子。那大概这学校也蛮好的，就不会再有自私的跑道。然后会有隐约的100公尺跟隐约的这个环状，最重要是让所有的风透过碎化的这个的空间能够流通。这车的声音其实还是蛮吵的，所以才这样让风。这个是还没周末，所以这也没有打开。然后其实我好像已经差不多讲完。我就放一下图让大家看一下，弄出来的效果就是有点怪，是因为这些树都，你刚才看到这个树需要时间让它长起来，像都还在支架中，这个都要长起来了，我是这样长起来，所以都长起来，它全部都被埋，通通被埋在里面。那所以这些颜色其实也不是它的颜色，是应该讲说是我们在树影下阅读，大家。应该小时候都有印象，在树下阅读的时候，透过那个树隙，那个书上会有一个一个圆圆的圈圈的，这树的缝隙圆圆圈圈，然后你的书的纸应该是泛绿色的，
那这个美好的经验，所以这些东西其实就是这个，在这些树还没长好之前，我就先替代一下，让大家觉得好像是一个是假性的森林。那当这些树都长起来，它就开始都变成这些影子。那这是当时做的模型。那各位可能看到这是第一期啊，那后来大家开始上到屋顶后，觉得跟周围的这高楼比起来，这个自由度出来的时候，这一群老师更疯狂的，就因为你算一下，这个很恐怖的，这有1800个小朋友，它根本是一个城市啊。那这些小朋友在这里跑，已经没有办法再解决这个问题，所以他们就决定说可以将来在屋顶上跑。所以现在目前正在进行的是这个屋顶上的疯狂的奔跑的过程。应该讲说这边会碎化跟社区的小区或者中间这个跟这个大的这个动态的重叠会连在一起。这是前几天嘛，我上个礼拜去的时候正在做屋顶的起伏。你看它附近已经这样盖得高。那到了这个平台上，确实也会忽然间有一种说不出来的自由，其实他有点不知道是什么机能，然后回到一个地形，那将来这个边缘就全部都是芒草啊，各种这个香味的植物啊，很恐怖吧啊！这个刚才在这边屋顶上看到第一期、第二期的这个水平值，因为这些树都还没有起来。等到它全部都长起来吧，全部都盖起来，像一个中央森林公园，然后就是来对付这些超大的。我们其实有点一直在挣扎，说到底要不要看到里面。所以我们后来的流是有各种各样尖的平台，它突出去的都会看到，突出去都会看到。可是它有角度不会完全看到，因为我觉得纯粹进入一个时空穿越进到古代，感觉也很奇怪啊。就让它可以穿进来穿出去，这个就是刚才那些塔的一些小朋友在那边玩一些奇奇怪怪的事情，还有光有风通过的状态。那这些垂直性在这个这些风的缝隙、这些竹林啊，在这里面就产生一定的效果。好吧，我好像也真的讲了一个钟头，因为我开始要放了那个。在洗手，大家对在一起洗。我看一下这个。小朋友对这些的关心比我们大人都要多得多。新竹有大量的回回收玻璃，现在正在那个太次了，下一期再改善。其实刚开学的时候，我真的觉得蛮高兴。说那个开学第一天，这个通常啊，尤其是小一的学生，开学第一天一定是哭得很惨。他们说他们那天完全没有人哭，就是玩疯了，反而是要放学要被带走的时候都在哭。所以我真的觉得，那这件事情，我回想起来，我小时候也常常被讲这件事情，就是。我其实是非常喜欢去上学的一个小孩，就是
可是后来不晓得为什么，就大家都自私化的想象这件事情，就是把，就是有点上学或工作跟其他事情不晓得什么状态下开始分开这样子。所以我想我很快来结束这个小学这部分，让大家有一些问题可以问，或者是我等我干脆我直接把后面全部讲完，后面一起谈。学的时候，它会竖起来，竖起来会变成一个地景性的主歌。可是因为还没做完就开学了，这上面本来还有一个义工，还有木头，所以竖起来是一个木头的篱笆。可是说实在，他们现在玩到这么高兴，好像我就有点不想把它都讲。就是这个是挡起来的，就是晚上是一个门，跟云门一样，云门的那个大坡进去的时候，到晚上是翻起来的。就不会有一个门的感觉。这是一个管学校外还是学校？就学校外、学校内之间的管制空间啊。这个部分就是因为他们